呢？老师说他要跟我们说一个好重要的事情。我们要去一个旅行，看看山羊和绵羊。我们要找钱给他。可是，妈妈，我找不到5块钱。妈妈说，你在说谎吗？你真的找不到你的钱吗？爸爸说，小明说的事情。
是他不要吃。明天三娘找不到绵羊，这是很重要。他想要，想要绵羊就来。三娘想不出来绵羊，所以三娘给就是要找绵羊。我去叔叔的
it. Go. What light does? It's one light. Okay.